照烧鸡完成了，准备了4个大鸡腿，把它洗干净沥干水。把鸡腿里的骨头取出来很容易，你摸一下这鸡腿中间有一条缝，直接用厨房剪把它剪开。鸡肉比较滑，剪的时候小心点。我就不停了，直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剔除这个骨头实际上一点都不难。剪到底的时候，直接把整块肉剪断就可以了。整理一下鸡皮，如果不吃鸡皮的朋友，直接把皮剔掉就好了。然后再把边边角角的筋给它剪断，这样一块鸡腿肉就处理好了。给鸡腿肉上有鸡皮这一面撒点粉，这样煎的时候它比较容易脆。然后再把多余的粉抖落掉，最好找一个底儿比较厚的不锈钢锅或者铁锅都可以，加点油，然后把带鸡皮的这一面朝下，先煎这一面，这样出来的鸡肉会比较脆。我用的是中小火，带鸡皮这面煎7到8分钟，煎的过程中不要移动它。这时候我们先来调一个汁儿，这3样食材都是1:1:1，酱油4大勺，味淋也是4大勺，还有就是4大勺清酒。我准备了一点姜泥儿，放这个就随意了。还有就是蒜泥儿，半勺的 dashi powder， 半勺白糖，搅匀，照烧酱就做好了。现在过了大概7、8分钟了，我们可以给鸡肉翻个面儿。另外一面用中小火煎3到4分钟就可以了，盖上盖熟得更快。时间到了，先把熟的鸡肉取出来，锅底这些渣渣都是味道所在，千万别洗锅，直接把调好的酱汁倒进来，用大火把它煮开，一边煮一边把锅底上的这些味道都给它铲出来，全程用大火。因为这汁里有味淋和糖，所以很快就有糖浆的状态出现了。这时候就把所有的鸡肉再加回来，把鸡肉泼在这个鸡皮这一面，让它更好的吸收味道。最后再淋点熟芝麻就可以出锅了。再撒点葱花点缀一下。试吃时间到。这个方法做的鸡肉非常的嫩滑，而且很入味儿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另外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您订阅、点赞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Thanks for watching.